防疫期间避免大型集会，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已拟定公众集会指引及企业持续营运指引，将和各部会讨论后预计5号发布。指挥官陈时中表示，集会指引将以1000人作为大小型活动的分界点，但内容不会采取刚性字眼，而是透过柔性劝导协助主办单位分析相关活动是否非办不可，如果评估后仍要举行，就必须设有隔离所等应变计划。风险的评估，大家第一个就要对于相关的参与的人员他的掌握度，他的掌握度包含他的一个旅游史跟他的一个接触史，那能够掌握的越清楚，那当然问题就相对的少。第二，在举办的地方他的一个通风性，他跟他一个拥挤度，那起码就是大家要维持在1公尺以上的一个相对的一个距离，那通风当然 越通风越好。然后再出来他有没有准备一个相关的应变的计划。另外，台湾目前有42人确诊武汉肺炎，但假讯息满天飞。刑事警察局副局长朱宗泰指出，有人伪造或篡改行政机关公文，提到大家可以免费去医院领10张口罩，疫情失控，台北派军队镇压，总统府公文颁布禁止流传新冠肺炎讯息等相关命令，以及台中现在是人间炼狱，总统说生化军已经在作战了。刑事局发现许多假讯息都是从境外发送，而且不时出现简体字，发现46件案件当中，那 IP 的位置在境外，那另外使用的一些简体字及大陆的一个用语，那研判应该是在境外人士所发送的一些不实的一个假讯息。刑事局表示，各单位目前共侦办178件假讯息案件，已移送79件112人，提醒民众要学会辨识假讯息，而且不要转传，如果触法将处3年以下刑期或被罚新台币300万元。民众可多运用疾管家或拨打防疫专线1922，及时获得正确的防疫讯息。中央广播电台记者郑祥云、陈国伟台北采访报道。